加入成为星电视 YouTube 会员，支持良心传媒，观看独家视频。成为星电视 YouTube 会员就可以享有优先观看精彩的视频、总编辑时间亲切回应、VIP 互动机会。快啲加入星电视 YouTube 会员啦！好，第二节，拜登的仔亨特认了三项罪，可能会交换到轻判，不用坐监。这个仔素来不多生性，拖累老豆的政治生涯，国语的讲法就叫做坑爹，早已人尽皆知。今回认罪，老拜登有些乐观，认为终于了了件事，所以竟然说对这个仔感到自豪。这些又是中西文化的差异。中国的三字经讲的是养不教，父之过。如果美国亦有三字经，讲的是仔坐监，父沙尘。华人的父母如果有个这么不生性的仔，还怎有面见人呢？但是美国的政客竟然洋洋得意，感到自豪。真是人家的老婆自己的仔果然都是好的。但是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就算你是总统，个江湖都是一样咁险恶的。共和党哪有咁好死，轻轻放过你啊？撞啱仲是大选就快到，仲唔趁你病攞你命？自己亦都官司缠身的特朗普马上就跳出来说，哇，这嘅罪给张交通罚单就算了。言下之意，你拜登对我就肆意罗织，尴硬屈我，对个仔就低低举起，轻轻砸下，公布私仇不得止，还明目张胆包庇家人，这嘅人还可以留在白宫咩？讲起上来，拜登呢个仔又真系似似地生嚟报仇嘅，私生活一塌糊涂都算啦，担任公职处处留低嘅都系苏州市，自己嘅名声固然臭不可闻，仲将老豆连累到鸡毛鸭血。四五十岁嘅人啦，生于官宦之家，虔诚天主教徒之家，竟然搞到同酒色财气泛泛掂齐，仲要下下搞到街知巷闻。拜登有个咁嘅仔，都算前世咯。好在西方嘅政坛啊，并唔要求必须揾个圣人出嚟，更加冇连坐嘅意识。所以老拜登几十年嘅政治生涯，虽然不时会受到个仔嘅牵连，但是总算有惊无险。不过这是以前，现在的情况就有点不同了。以前亨特的事仅限于传闻调查，现在他是认罪，有本质的区别。对传闻你可以不认，对调查你可以说还未有最后结果，侧侧膊射了他。对认罪你怎么射？固然拜登争取连任的最大困难未必是个仔，国家的经济、他自己的年龄健康、对手的强弱、选民的思想波动，都是很重要的影响因素。但是毫无疑问，新鲜滚热辣的亲生仔认罪必然会发生作用，而且必然是负面的作用。搞得不好成为砸死骆驼的最后一条禾杆草，那就认真该会了。下一个话题，前两日英国首相苏留克说，他研究着看看如何合法将冻结了的俄罗斯资产用于乌克兰重建。俄乌冲突之后，
西方國家凍結了俄羅斯大約3000億美元的資產，其中英國凍結的有180億英磅，大概相當於200多億美元。怎樣處理這些錢？目前看來各國的傾向不同，美國和日本、英國說會用於烏克蘭，歐洲國家有些搖擺，尤其是德國一時表示會用於烏克蘭戰後重建，一時又說會戰後全數奉還俄羅斯。歐洲央行行長曾經警告千奇米使了這筆錢，因為後果會很嚴重。總的來說，給我的印象就是俄羅斯的這些錢都是凍過水的，想拿得回機會甚微。所謂凍結資產，就是在國家交戰的時候將我能夠控制的敵對國的資產封存起上來，不給他用，等到戰爭完結才解封。為了打贏戰爭，這種手段可以理解，但是這些錢理論上是屬於交戰國家的人民的，不應該搶為己有。不過錢到光棍手，實際上的結果並不是這樣。比如阿富汗那70多億就被美國按照自己的意思分了，到現在都還未歸還阿富汗新政府。俄羅斯的這幾千億結果大約都會是差不多。美國和西方這樣的做法其實是很短視的。美國為什麼這麼大方援助烏克蘭呢？到現在已經總共達到1000億了，就是因為他拿著這筆俄羅斯的錢，不用憂血管 無歸的。但是玩資本信譽大過天，人家等的錢來美國，原來是隨時可以被美國凍結住甚至拿走了的，那以後找鬼會將錢拎來美國嗎？歐洲央行行長警告歐盟咪喐俄羅斯這些錢，就是這個原因。另外你咪看這3000億就以為是很多錢，就算你拿走了它，俄羅斯政府其實損失都不是那麼大的，因為其中只有一小部分是屬於俄羅斯央行的，其余大多数都是俄国有钱佬的财产。克里姆林宫还可以通过用没收有关国家在俄罗斯的投资等等这样的办法来对冲，减少损失。所以西方国家打这张牌立即得到的利益并不是很大，而长远来讲是得不偿失的。乌克兰这场仗最后打成点现在还未是很明朗，但是被俄罗斯占领的那些国土大概率是收不回的了。泽连斯基誓言要收回全部失地，靠打可以说十分渺茫。如果用使了俄罗斯的这些钱，那就靠说都输了道理，就更加不用望。目前估计乌克兰战后重建需要的钱10000億美元起步，俄羅斯的3000億扣了還美國和西方的軍火債，剩下的雞碎那麼多都不知道要來做什麼好。雖然說無論你使不使這些錢結果都是差不多，但是如果你咬一咬牙就是不使它，那起碼都顯示你有些骨氣，形象會好很多。一个优秀的政治家是不能够好像特朗普那样将钱看得那么重要的。如果泽连斯基甚至拜登真是掂的，将心思放在打仗那里，彻底打赢了俄罗斯了，你想要他怎样赔他就要怎样赔啦。中国晚清的时候贫弱不堪，被不够西方列强打，割地之外还要赔款，赔款是按人口来计的，每人白银一两，就是4.5億。俄罗斯人口1.4億多，每人赔1萬美元不多啩？
都14000多亿啦，够晒还清所有嘅战争债，建成一个全新嘅乌克兰，或者仲可以剩翻啲啊，攞嚟奖励下嗰位伟大嘅战时总统，同埋嗰啲伟大嘅患难朋友添。好，今日就讲到呢度，下星期同样时间再讲，多谢大家。